你好，我叫曾丽敏。吃饭，午饭，小饭，晚饭，面饭，面条，来啦，面条。中午，饺子，来啦，爸爸。晚上，米饭。我们，来啦，你的爸爸。我们吃午饭。中午，我们吃饭。午饭。我吃面条。小红和小钱。老师吃午饭。午饭。老师吃饺子。谢谢。